土豪又发起新的挑战，在一个没有法律的城市度过24个小时。这个城市位于沙漠中部，这里没有电，没有自来水，没有执法人员，这就是他们即将要度过一天的地方。几人自驾一路往向前，很快就来到这个城市的郊区。他们看到周围有一个很有特色的小山丘，决定上去查看一番。山丘的表面有一些花朵的壁画，几人登上糖果山的山顶，发现山上面有一个洞，洞里的墙壁上还有一些壁画。泰勒想要进去查看，却被阻止，几人只好在外面查看。之后从山上下来后，发现了地上有一些奇怪的东西，像是婴儿的尸体，吓得几人立即想离开。3个小时后，土豪一行人继续前往目的地，但是在此之前决定先去观赏一下这里的艺术博物馆。这个博物馆被一个巫师所拥有，土豪和巫师沟通着想要进去查看一番，对方同意之后就领着土豪查看，看到一个自制的保龄球，告诉众人可以尝试一下。土豪拿起保龄球在土质的轨道上玩了起来，很快又看到跷跷板，两个小哥又玩了起来，很快就看到了一辆装饰别致的车子，已经旁边用玻璃瓶堆满了的东西。看着各种新奇的东西，大家看得很是高兴。之后土豪等人体验了隧道，克里斯则打开冰箱查看，玩着里面的东西。接下阿里他们又继续往前走，很快就到了自己露营的地方。同样的难题来了，帐篷又不会搭建，土豪立即求助克里斯，但克里斯只是专注地干自己的事情。很快克里斯的帐篷就搭建好了，克里斯很无语，表示这些人都很懒惰，只是习惯了依赖自己。泰勒抢先一步，直接拿着自己的东西霸占了克里斯的帐篷，这下小哥也很无语。土豪让克里斯在做饭和搭帐篷之间选择一件事，无论选择那个都奖励他1000美元。克里斯选择了搭帐篷，之后土豪和泰勒就玩了起来，两人玩得很是高兴。再看克里斯任劳任怨的在一边干活，在键盘上打出 YYY， 猛男打出的都是嘤嘤嘤哦。土豪突然想到这里没有麦当劳，赶紧告诉泰勒这个坏消息。泰勒听到有些蒙圈，几人今天吃什么就成了问题。之后无赖的决定丢给万能的克里斯想办法，克里斯很无语，直接把他无视，之后表示要去和当地的居民购买，得到了所有人的赞同。几人中只有克里斯有野外生存技能，所以他不得不带病上阵，蹲在地上点火。泰勒过来查看，很快一行人就引起了当地居民的注意，过来查看情况，并且极力邀请他们晚上去参加派对。土豪欣然同意，突然有个男子过来对他们大喊大叫，克里斯看着有些懵。之后几人决定打篮球消遣一下，泰勒和小哥对战，小哥花架子十足，结果被泰勒一个扣球拦截，很快泰勒就抢过球投进篮筐。再看土豪正在运球，却被众人打断。再看克里斯在露营地给大家做晚餐，看起来很贤惠的样子。几人玩累了之后过来休息，有人邀请他们现在就去参加聚会。几人对派对有些好奇，看着派对场地的灯都亮起来了，所以决定现在就去参加。挑战进行了12个小时后，土豪等人来参加派对，欣赏人们在舞台上的表演。一个小哥有些担心，如果让自己上去表演的话，要选什么节目。这时候一个小哥上台开始讲述自己的故事，诙谐幽默的话语逗得人们给他欢呼，还有美女在跳舞。克里斯听着节拍忍不住也扭动起来，土豪很惊讶，这里的人们看起来都相处得很融洽，天气凉也阻挡不了他们的热情。几个小伙伴都对这个派对感到惊讶，他们好奇这种氛围，虽然刚开始不想来，但是没想到来了之后竟然有很大的惊喜，每个人都在舞台上表演着一些节目。派对结束后，几人回到露营地，几人都没有一点睡意。泰勒取笑克里斯，因为他也想上台表演，奈何自己并不会跳舞。克里斯感觉自己受到了挑战，立马上前开始狂魔乱舞。土豪看着克里斯的舞姿很无语，表示这也有些太辣眼睛了。过了10分钟后，大家都回到帐篷休息，临睡之前克里斯就感觉有些不舒服，果然没睡了几个小时就醒来，大家只好起床陪着他去看医生。想看土豪还会发起怎样有意思的挑战吗？关注我，下期更精彩。